当年吉米巴特勒在离开森林狼队后，嘲讽他以前的旧主和队伍，说他们比宝宝的屎还软。现在看来，巴特勒说的没有一点错。这支森林狼队不是引进一名防守型中锋戈贝尔就能让全队气质变得硬起来的球队。从加内特离开后，森林狼队就一直是在摆烂和摆烂的边缘，从来没有雄起过。本赛季也不例外。本赛季他们打入附加赛都困难重重，爵士队则已经在家里笑得合不拢嘴。他们拿捏的那些个选秀权恐怕要派上大用场了。本轮主场对阵本赛季客场成绩糟糕的勇士，森林狼在自己的主场又一次蒙受羞辱。首节比赛开始后的前几分钟，森林狼队的表现还算正常，但进行不到5分钟后，狼队开始崩盘，勇士用一波进攻狂潮彻底打傻森林狼，25-2。森林狼全队如同一群被施了定身法的木桩，任勇士宰割。首节战罢，勇士47-27领先20分。明尼苏达主场球迷的嘘声漫天。第二节，森林狼队终于找回些手感，可他们始终无法破进分差。半场结束，他们仍然以20分落后。第三节开始，勇士继续扩大分差，一度领先28分之多。此后勇士有所松懈，森林狼才算把分差又追回到20分。3节结束89-109，明尼苏达的球迷此时已经纷纷退场。第4节的垃圾时间，森林狼一度追进到10分左右，可当勇士稍一认真，他们又溃不成军。最终勇士137-114轻松取胜。本场森林狼队4位巨星在关键时刻全部哑火，这4人全部都是锦上添花的能手，一到双方角力的时刻，他们集体消失。球队老大21分4篮板，看数据他是典型的巨星，可看过唐斯比赛的球迷都知道，作为中锋唐斯软的像棉花糖，他的防守更是差到极致。和他对位的追梦格林本场砍下19分，创下了赛季得分新高。如果森林狼继续坚持以唐斯为核心，森林狼队只能每年把自己的月头签送到爵士手中了。后场核心拉塞尔得到15分，全场14投5中，效率值超低。他和爱德华兹在后卫线上并不兼容，也导致两人1+1小于1。而勇士队最近战绩开始趋于稳定，汤普森的状态也开始回暖。本场他13投8中，得到21分，加上老库里依然全能，25分11篮板8助攻，几乎一人包办了中锋和后卫2个位置的事宜。另外，在森林狼队松懈的防守下，格林得到19分11助攻，普尔也替补出场得到24分，就连出场寥寥的迪文琴佐都砍下14分。取得本场胜利后，勇士也力压森林狼一头，升至西部第9。